对，我被诈骗了。先别笑，你也跑不掉。为了做这支影片，我憋了整整1年，学费我已经缴了，希望你能从这个影片学到东西。这个骗钱的刮胡刀厂商就是 Broman。在座的各位应该都有用过河刀跟安全刮胡刀吧？河刀不用学就能刮，缺点是刀片贵。安全刮胡刀要花时间练习，但是刀片价格便宜。如果能有一把刮胡刀综合这两者的优点，那岂不是好棒棒？市面上的确也有这种刮胡刀 ，Focus R50、High Proof， 还有今天要说的 Broman， 它们都有旋转头，都可以装半 D1 刀片。河刀跟安全刮胡刀的优点它都有，看起来的确是好棒棒。我们拿 Broman 跟河刀对比，不能说很像，简直是一模一样。刀头尺寸小，用起来跟2刀片的河刀一样灵活。使用折一半的D1刀片，一片的成本不到2块钱台币。更换刀片也很简单，刀头掰开再压回去就可以了。光是这点就可以淘汰 Focus 了。Focus 装刀片会装到你 keyboard 外。Broman 的价格是35英镑，1400块台币，价格还不到 High Proof 的一半哦，秀啦！这么好玩的新玩具，当然要买来玩玩看啊！但是当我发现它的时候，已经太晚了，卖完了。我找遍所有有卖的通路都没货，唯一有货的那间在澳洲，我还很认真的研究澳洲集运哦，想要把它搞回来。但是后来证明它也没货，只是个把布。我不管，林北就是要买啦！我还在论坛上发文，看看有没有人卖我一把。有一个人回我了，他说他是第2手，用掉了几个刀片，要卖我47美元。摩西摩西，新的不到45美元，你过2手的东西还会涨价哦？啊是对啊是不对？我回他，价钱可以商量吗？算一算，我是第3手，40美元 OK 吗？我这样讲不过分吧？第3手才打88折，很给面子了吧？你知道他怎么回吗？呵呵，这个老兄直接不回了。他是不爽啦，我也不爽啊。我们买东西讲究的是 kimoji， 讲究的是态度。你们2个抄到爽了，还要加价卖我，干你老师假卡巴欸。虽然没买到是有点遗憾啦，但是强扭的瓜不甜，买 Broman 这件事就不了了之了。几年过去，那个男人回来了，新款的 Broman Mark II 回来了，刀头从塑胶变成不锈钢，形状也有修改，鼻子下面操作更容易了，整把刀变得 bling bling， 高端大气上档次。最重要的是，这次我买得到了。你知道这种失而复得、路边捡到钱的心情吗？就像 Julia 出现在我家一样，我好兴奋啊！那时候纠结的不是要不要买，而是要买几把，还问朋友要不要一起买。不过算一算，多买一把只便宜50块台币，寄过来还要承担风险，花时间花运费去转寄，没好啦。那我就勉为其难，先只买一把吧。下单的日期是2023年2月，网站说这是预购商品，我是第2批，要5个月后的7月才能出货。那就等吧，忙啊忙啊，等啊等，好不容易过了5个月，7月有人收到这把刀了，但是觉得它刮胡子的效果不好。这时的评论数量很少，因为大家都还没收到这把刀。8月，离我应该交货的时间已经预期1个月了。YouTube 上陆陆续续开始出现这把刀的影片，我看到这些影片，第一个念头是，为什么他们收到了我没有？我的刮胡刀嘞？有乡民因为没收到，提议要不要进行法律诉讼。Broman 也开始被批评不跟顾客沟通。9月，有人批评他拿到的是个垃圾，有人收到返厂维修过后的刮胡刀。这些收到垃圾的人其实还算幸运，因为绝大多数的人都没拿到货。更多人批评 Broman 不回应顾客的提问。10月，乡民因为没收到货，负面评论如同海啸一般拔山倒树而来。这时候离我下单已经过了8个月了，连个屁都没有，我都快裂开了。11月，别人的性命是空金高报应。12月，
我等到花儿也谢了，等你老母下辈子吧。隔年2024年3月 Broman 网站关闭。Broman 就是个诈骗。虽然 Broman 把他的网站关闭了，但是网络是有记忆的。拄着我胜利衰。这是我的订单，订单编号1604。你可以看到下单日期是去年2023年2月25日，付款状态已付款。寄出了吗？没有啊，满1年了欸，大哥，小孩都可以生出来了。点进来看，有付运费吗？有啊。干林老师，那你收钱不出货是什么意思？我曾经用官网上的联络功能问他什么时候出货，不管我写几次都是肉包子打狗，有去无回。上面写的这句很讽刺哦，48小时内回复所有询问。丢你老母，也是啊你。我在这个页面找到他的 email， 写了几封 email 给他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他的经销商有2个，澳洲跟韩国。澳洲的网站找不到 Broman 相关产品，韩国的就更好笑了，连网站都连不上。官网下方有列出 Facebook 自媒体的连结，这些连结都被拿掉了。我很纳闷哦，为什么要把连结拿掉？我就透过 Google 找到这些连结。哇塞，新世界的大门开启啊！里面的内容好犀利啊！先来看他的 YouTube， 影片下面的评论都很精彩哦。我的刮胡刀在哪里？我们还要等多久？这是一个吸引受害者的影片吗？我感觉被骗了。他们偷了你的钱，他们可以因为诈欺被起诉吗？他们把每个人都宰了，把钱装进自己的口袋。他们甚至无法在英国本地发货，他们拿了我们的钱就逃之夭夭。妈的，骗我钱的应该就是这家伙吧？仆街仔。 Facebook 也很精彩哦，他们用你的钱生产刮胡刀，然后弄了一把烂刀。我写了至少10封 email 都没有回复，电话打也打不通。他们删了顾客的贴文，所有恐怖故事都是真的，答应出货却什么都没得到，这是一个耻辱。这是诈骗吗？我们可以把他们交给警察吗？考虑把他们告上法庭，把这个人带到法庭。Broman 的网站仍在接单跟付款，这似乎是个诈骗。Broman 就是一个骗子。IG 从2023年2月之后就没有更新了，下面也不意外哦，到处被公干就对了。推的最惨啊，2020年1月以后就没更新了。Broman 这种收钱不出货，问他问题也不回，售后不理的感觉非常差，因为射的人是他，不是我啊。我们先来讲讲遇到这种状况要怎么办。2个方向。第一，付款方式。在国外网站买刮胡刀，通常会有信用卡跟 PayPal 2种付款方式。用 PayPal 付款比较贵，但是比较有保障。你可以登录自己的 PayPal 后台进行退款操作。PayPal 有180天的追溯期，有6个月的时间来解决消费纠纷。如果遇到这种收钱不出货的状况，直接在后台操作就可以了。信用卡付款虽然比较便宜，但是保障就比较少。我台湾的信用卡公司只有4个月的追溯期，而且要自己打电话去信用卡公司，请他们代办处理，钱还不一定追得回来。国外的信用卡公司追溯期限可以到6个月，像这位仁兄警觉性很高，在6个月内进行退款，钱有拿回来。不管你是用哪种方式付款，一旦发现苗头不对，记得在追溯期限内操作退款。第二，交易平台。人在江湖飘，哪能不挨刀？不过好的交易平台可以帮你挡刀。举2个我自己的亲身案例。第一个是 Amazon， 我在上面买了一把刮胡刀，但是这把刀做工很粗糙，就是个翻模烂货，烂到受不了。我跟 Amazon 要求退货退款， Amazon 二话不说就退款了，而且跟我说那把刮胡刀你留着，不用退回来了。真的假的？然后我就免费得到了一把刮胡刀。第二个是 eBay， 一样是买刮胡刀，卖家从俄罗斯发货，
但是他发的是最便宜不带追踪码的物流，1个月、2个月、3个月，东西还没到，我觉得是寄丢了。我跟eBay提出退款，因为物流没有追踪码，对方也提不出证据， eBay 就把钱退给我了。又过了1、2个月，我居然收到这个消失的包裹，我又平白无故多了几把刀。我不是故意要当免费仔哦，只是要跟你说，选对交易平台很重要。俄罗斯这几把刀不是烂刀，是神刀，有机会会介绍这几把俄罗斯的刮胡刀。Broman 不就是收钱不出货而已吗？那么简单也会被骗啊！别人的失败都是外快咯啊！你太小看台湾人了，台湾人对诈骗的防御力是超级赛亚人等级的。如果你在 FB 卖过东西，你也许有这种经验，对方一开口就说他朋友、他姐姐、他阿公想要买，先加他的 LINE， 这种的一看就是诈骗。讲没几句就说要用 7-Eleven 交货变交易的，这个也是诈骗。我遇过比较扯的是被盗用个资，用我的资料在露天拍卖开卖场卖违禁品，他妈的，害我差点被罚500万，还要跑警察局备案，超营养大鸡排。不过印象最深的是10几年前，有一天我妈的手机响了，她人不在，我顺手把电话接起来。妈，我Jasper啦，我去后怕啦，这痛欸！Broman 会让这么多人上当受骗，他做对了几件事，你想跑也跑不掉。赚钱第一个要素就是获取信用。老高在前是什么影片里面说到，赚钱的工具就是信用。赚钱的工具叫做信用。信用越高，就代表你越有赚钱的能力。论语讲，人而无信，不知其可也。狼来了的故事说太多谎，没信用就会被狼吃掉。连投名状都说，人无信就是畜生。想要赚钱就要获取信用，信用累积越多，赚钱也就会越简单。别以为这在乱讲哦。比如说刚才说的老高，他卖 T 恤，要像别人一样介绍这个 T 恤是不是纯棉，磅数有多高，是哪种版型吗？不用啊，他只要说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高，你就会啪啪啪抢购下单了。你买的不是 T 恤，是对老高这个人的认同，你买的是老高的信用，这样有没有打通你赚钱的任督二脉？ Broman 会让人下单，靠的也是信用。一开始2017年在 Indiegogo 募资，用别人的钱起家。2019年推出第一代 Broman 刮胡刀，东西有做出来，信用就得到累积。之后透过 YouTube、讨论网站、部落格，扩大信用的深度跟广度。你去 Google 搜寻，查到的资料越多，你就越容易被他说服。再来是产品命名，取名字很重要哦。名字取得对，信用就可以衍生出预期心理跟认同感。与其推出一把新的型号，不如在旧的型号名称上做文章。比如说 Skyline GTR， 只要听到 GTR， 不管哪一代，你都会觉得它很快。iPhone 不管哪一代，只要它叫 iPhone， 都会比其他手机好卖。用系列做产品命名，你就会有先入为主的移情作用，就可以省掉很多说服顾客的时间跟成本。刮胡刀也有系列命名的产品，比如说 Razor Rock Hawk 就有 V1、V2、V3， Winning Razor 也有1代、2代。你会自己脑补啊，用起来就是这个感觉。Broman Mark II 用2代这个名字，用命名就可以让人买单，赚钱当然就更简单。Broman 采用预购这种贩卖方式，他付的不是定金，是全款。用别人的钱赚钱，不必把自己的钱搭进去。预购可以解决最棘手的库存跟资金问题，再加上 Broman 玩限量这种小把戏，限量预购就可以做成饥饿行销，短时间造成话题，提升知名度。虽然我是很杜烂 Broman 这个 GY 人啊，但不得不说他的产品力很强，他有精准的切到这个业界的痛点，把便宜的第一刀片跟核刀做结合，这样他就可以同时吃到核刀跟安全刮胡刀这2个客群。
这一点很聪明哦，不要在红海市场拼死拼活。Broadman 采用的是摆脱竞争的蓝海策略。这把刀的结构很特殊，光看它的外形，你会联想到核刀。消费心理学有一个名词，可得性结思，人会因为过去的印象而扭曲你对事实的判断力。Broadman 长得像核刀，你就会脑补它像核刀一样好用。看到这种新奇的玩具，你难道不会想买来玩玩看吗？定价策略，最直接的竞争对手 High Proof 定价$120 ，3800块台币。Focus R50 4800块台币。Broadman Mark II 的定价1600块台币，连对手的一半都不到。这里不是说它价格便宜就好棒棒。如果我不跟你说这3把刀很像，你也不会拿它们来比较。我们把比较的范围扩大，就算跟所有的手动刮胡刀一起比， Broadman 1600块的定价也是很厉害。举个例子，你跟朋友去吃饭，有3种拉面，分别卖600元、300元跟80元，你会选哪一个？你会选中间的300元那个，对吧？这个是极端趋避。当我们有上中下3个选项的时候，我们不会选价格最高跟最低的，而是会选中间的那一个。Broadman 卖1600元，在所有手动刮胡刀里面属于中等价位，不会太贵，也不会太便宜，让你感觉不是烂东西，但是又付得起。刀头变成不锈钢，加量不加价，刀片又便宜，看起来又很好用。天杀的，居然还给我限量，要买要快，晚来买无，他妈的老子还不给你买爆！我有时候在想， Broadman 这样只收钱不出货，一年可以赚多少钱？卖个1万把应该很简单。别以为在把布哦，它是挂在网络上做全球生意哦。全球200个国家，一个国家一年50把，一个月卖5把，不过分吧？它的价格便宜，你就会像逛10元商店一样，毫不犹豫的刷下去。B2C 的网络通路不用给经销商抽成，收钱不出货，一把1600， 1万把1600万，3万把就是4800万。每天躺在床上什么都不用做，钱就一直滚进来。人客啊，赚钱的永动机啊！他奶奶的，原来赚钱这么简单。你怎么把人想得这么坏？搞不好他只是遇到困难，暂时无法出货啊。我一开始也是帮他找借口。预购其实是一把双刃剑。预购的缺点是，产品品质跟交货时间决定权都不在你自己，而是在供货商。时间到了，供货商给你的是什么货就是什么货。如果货品品质很烂，交付时间拖延，造成信用损失，你都要自己承担。这可以解释为什么 Broadman 的商品品质很烂，还要寄回去修改，也可以解释为什么它的交货时间慢。供货商不给你货，你也没办法发货啊。把锅甩给供货商来背，似乎是一个不错的借口。但是从一些蛛丝马迹，你可以找到很多猫腻，不用帮他找借口。Broadman 就是个诈骗。他的诈骗核心很简单，就是空手套白狼，养套杀。所有的动作只围绕一件事情，在你付款之后套住你，拖过付款期限。他收钱不发货，在预定交货期限之前，你也不能说他是诈骗啊。只要拖过6个月的追溯期，等到越来越多人发现不对劲，就把网站一关，屁股拍拍，嘿嘿，你能拿我怎么办？第一个猫腻，这把刀的结构不复杂，甚至可以说很简单，而且开卖前已经有成品做出来了。那么后续做这把刀需要5个月吗？我少讀書，你唔好呃我。預購要等5個月，多加一點就可以拖過6個月。信用卡公司不夠力的，不用等，這筆錢直接撒尤娜娜追不回來。如果期限內客人要退款怎麼辦呢？讓他們以為會出貨就好啦。拿幾個樣品寄給網紅，網紅們很開心的開箱宣傳，你就認為已經在出貨了，時間就可以拖過去了。你看到有人開始收到貨了，我就問你會退嗎？這其實就是小數定律，你以為別人收到了，你也一定收得到。
事实上收到的人不到1%，你永远是那个剩下的99%。Broman 以前就有做刮胡刀的经验，做小量的样品是没问题的。这也可以解释为什么他刮胡刀的品质很烂，网络上的评价也很少。就那几支样品而已啊，样品数量少，所以只有少部分人收得到。就是因为是样品，品质才会很烂啊。样品很烂是好事哦，就是因为烂，所以才要寄回去修改。一来一回，时间是不是可以拖得更长了？你以为商品可以修改得更好，是不是又愿意等更长时间了？这就是沉没成本。你明明知道拿不到货，钱也拿不回来了，但你就是想再赌赌看。不过当你手里已经没有牌的时候，我就问，你还跑得掉吗？第二个猫腻是他拒绝沟通，这个很吊诡哦。你卖东西对客人爱理不理，干没去用怕。我之前还在想，这个人不沟通是不是他社恐，还是不会回 ？No， 他在产品上市之初，在 YouTube、Facebook 甚至讨论网站，他回应老积极了。这个人是有沟通能力的我后来想通了，用82法则下去看，搞定那几个意见领袖、头部主播就好啦，还跟你这些肉咖拉什么赛？反正你还不是会下单。要不要唔会？没，带你去死啦！带你去死啦！带你去死啦！那客人不会不爽，不会公干你吗？会啊。我一直纳闷，为什么他中途要把社群媒体的连结全部拿掉，还会把留言通通删光，就是要让这些靠北的声音听不见。针对骇客的部分来去做一个解决，骇客的部分来去做一个解决。我甚至还想过，这个人不出货也不回消息，是不是挂了？Broman网站去年一整年都有货可以下单，整整一整年。直到关闭网站前2天，商品才显示缺货。缺货有2种可能，一个是后台设定的数量卖完了，第二个是还没卖完，但是手动把它关掉。我观察到的是第二种，人为手动的关闭。在它显示缺货的时候，我随便乱点，所有的页面连结都还在，唯独第一页的 Broman Razor 连不上，这个连结被人拿掉了。如果是后台设定的数量卖完，连结不会不见，对吧？有人手动拿掉连结，代表这个人还在，没挂，所以他挂掉不出货的理由不存在。如果不是故意吸金，那么第一批货有问题，网站就可以设定暂停付款、暂停出货。就像你家的水管爆了漏水，你会去关掉水龙头一样。Broman 是有把出货这个水龙头关掉没错啊，但是另一个付款的水龙头一直开着啊，开一整年，财源滚滚一整年，开到乡民群情激愤，丢雷老母。网站一关，屁股拍拍，代代平安。拍谁？刚才有脏东西。它的骗术看起来很简单，但是所有的条件都集齐了。有新奇的产品，有历史可以追溯，有之前累积的信用，还有网红帮他背书宣传。你也看不出他有落跑的迹象啊，就像中国盖房子的恒大一样，你也没想过他会说倒就倒吧？这把刀的设计很好认哦，养套杀的局只能玩一次，要用另外一个品牌重启炉灶也是不可能了，可惜了一个这么好的创意。最可怜的是那些网红，不知情的情况下成为你的帮凶，你不只是信用破产，还是人格破产，贵州海了了。When you lose your money, you lose nothing. When you lose your health, you lose something. When you lose your character, you lose everything. 在国外网购可以买到便宜又好用的刮胡刀，但是男人在外要好好保护自己。Broman 送给我跟大家这个大礼，小弟无以回报，送你一首世界名曲。在那
苍茫美丽马了，隔壁有一群草泥马，它们活泼又聪明，它们调皮又灵敏，为了我草不被吃掉，打败了和谐，从此消失草泥马隔壁。马里戈壁。